积善，谢救众生，手中金色，展开地狱情门，将相明珠，弘扬大千世界，智慧如来，吉祥福中，为杨菩提破众生，做大正明共一主，大悲大愿，大成大慈，本尊地藏菩萨摩诃萨。如因积善，世救众生，手中金色，展开地狱之门，将相明珠，弘扬千世界，智慧因来，吉祥云中，为杨菩提苦众生，做大智明王一主，大悲大愿，大成大慈。本尊地藏菩萨摩诃萨。世界咱上好，世界咱上好。要念吗？啊，无开始。对啊，要念吗？咱遮生活传说继续咱昨的记载，生活传说继续。咱昨有讲迄米吼，迄米。咧讲米的时阵，就讲咱人迄个姜哦，迄个姜是咱的分泌，咱的心哦，安怎迄个分泌就做安那。啊，你展出来的相就是先做安那。啊，这就是讲，比如咱那个，咱圣器内底写着相由心生见真。所以迄个相，你啥物相，变做讲你心内是相啥？共款的就是讲，你的心是先做安那，你的相就是安那。迄个相的先做安那的时阵，有的人咱有当时讲吼，比如讲，咱看一罐倒的倒亲的时阵，因迄个倒亲的人讲生啊真工。啊，有的人讲玉皇志，这个人一看到知影玉皇志的人，还是讲瓷器，即个瓷器看甲袂出来啊，因为瓷器人看甲袂出来啦。啊，为迄个讲光山，迄个修行的人看个足是，我啊其他的人有啥物团体有啥物人吼，迄个看会出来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迄款咱因道亲，也是咱玉皇阿弟，也是讲某团体人，因个心是相像的，因个心是相像。比如讲，因对于这个身份恭敬心，迄个恭敬心是相像的，哦，啊，伊拍数是相像的，对不对？讲比拍是相像，数相像。啊，有的是恭敬的，是敬畏的，啊，有的是无啥共的。所以合短咱讲某一个团体，就看无啥会出来讲，因为即摆是迄个团体。因为过去因的团体是讲，恭敬心哦，迄个讲要真正救世的心真有，啊，即摆看起来，咱就讲，迄个拍数吼，甲真正的拍数无啥相像。啊，但是有影咱看足侪道亲，伊一看起来你就感觉啊，伊是一贯道的。哦，啥物啊？伊看伊是啊，看咱玉皇阿弟看起来，啊，伊这是朴实的，伊这个心就是迄个朴实的老龙迄个心，迄相像。所以人讲看会出咱玉皇阿弟，啊，看会出啊，根本就是伊个心，哦，迄个心是上重要。当然啦，咱今日咱为了伫一个团体内底，迄个心是要调整，迄个心是要调整，讲迄个心，迄个人的心是要调整。有共款咯，咱人的相，咱的人的相，咱家己相要安怎调整，调出一个相，讲是咱家己看着是袂歹，是好的，是地藏王的相，是啥物相，还是观音的相？迄个相是爱需要迄个心境调整。有的人就是讲啊，无我修观音法门的人，我就当做家己是观音。啊，有人讲伊帝君咧，伊当做家己帝君；啊，有人当做伊啥？咱讲诶，伊当伊咧修佛的人，伊当做家己释迦牟尼佛，也是安尼讲，我是大慈大悲，我想做慈悲，甲我做恭敬，我做要救世，我安那，就当做家己迄。但是安那就差一味足大味的，迄味是啥物？因为如果你也要变做讲你是要修观音的人，你必须要含观音是啥物？伊就是恭敬心。你的心爱完全摕出来，你迄个上较有事，迄个上较有事。迄个上你用恭敬心来摕出来，迄个心豆豆会调，调你家己的心是愈来愈轻，愈来愈赞。啊，迄个心真正恭敬到尾来，你到尾完全的静落来，完全的。像恭敬到尾有差一较一项的啊，然后敬元神，吼敬鬼神，吼敬鬼神。啊，到尾人讲一句敬畏，吼敬畏鬼神，这畏一直来造出。为啥敬了后是畏呢？因
因为你敬畏神了，你愈来愈会检讨家己，我安尼做来对，会惊家己做毋对。啊，是这惊内底，豆豆惊咧，豆豆来讲，那宠辱若惊安尼，宠辱若惊安尼，所以宠辱若惊是代表啥物？你家己吼，小可心存迄心是惊，啊，但是迄毋是讲就甲咱讲惧怕无共，是惊，但惊是啥？惊讲家己会闹搞啥物，惊讲家己会做无好，你会惊。所以用惊是来警惕自己。咱讲吼，有人咧讲就是讲。咱讲一个人咧捉查某囡仔是安那，伊去因兜门口等查某囡仔，伊惊讲这个查某囝毋知有看到伊，惊讲这个查某囝毋知当时啊出来无，伊无看到，伊就直接讲，你惊的感觉，你就会来啥物件顾好啊。有啥物物件，我即摆就咧我身份才有来无，我惊讲身份来吼，我毋知，伊就惊。迄个惊出来的时阵，就是迄个敬畏提到100%，甚至200%，迄个惊。迄个惊，惊就感觉家己会讲，啥物物件出来的时阵，伊总惊讲，差一丝啊，就无着伊啊。安尼差一丝就无着伊，迄个感觉的话，较真正，我就彻底，你的根气在各方面愈来愈清净。你有完全清净的心，有完全清净的体，到就完全显出你的相。所以咱讲修一个吼。修一个迄个，咱修无论修啥物法门，这个法门内底的人会愈来愈相像，因为迄心会相像。这个人这个心来相像的话，因为足侪人伊修到尾来讲，感觉我足老的啊，感觉就是安那，迄位也无，正位也无伊。安尼，迄个团体你看，共高我慢，愈来愈大，愈来感觉家己就是讲，哪讲迄我是媒体的宠儿，还是我是对外的宠儿？我就是我穿领衫出来，我就不得了。哦，恁爱尊敬我，迄个感觉，也是恁，我你知影，我是真伟大，迄就无共。所以讲种了后，迄个为了惊家己做无好，互咱这个团体，互咱这个社会对咱的看法无好，安尼咱就家己去过愈来愈好，甲真正修道人，修道人讲会安那，惊家己对啊做无好，感觉家己对啊也可有去觉察，就想要进步。迄敢是真正讲，迄个正位，啊，甲真正迄个三面的面，这个面就讲你安怎，毋是讲圆满尔，咱讲还佫一个米布，什么样是米？这布字片，哦，这布字片就是讲，你看家己有对啊，也佫无讲顺好，你想要去遐改进，你想要去遐改善，自然而然，你的心是会愈来愈修。愈来愈赞。对啥物代志，你就安尼，人讲迄就是讲，我讲我伫个地藏，地藏王天使波罗蜜内底，我有写着一句，看着天上来的羞涩，迄个羞涩，迄就是会惊，迄歹势，就是咱的咱个中华民族，咱这人的迄个含羞啊，迄个羞涩精神，咱含蓄，迄个感觉，迄个感觉，迄个含蓄，因为你含蓄，所以你会得到足侪物件。你会因为你含蓄，你惊，所以你学物件愈来愈侪。当然，你也看反倒转来，有个人讲来啊，我要看你听，你今日是讲啥？来好。我不管是电视拍开，还是讲拄切到咱去网志咧传播的，我来看今日纸上咧讲啥，这个心甲讲，我今日吼纸上咧讲啥，我是真正毋知有啥物无听到，惊无听到，迄两项无共款。啊，第一项的人会安那，我听你创啥，伊就自大呢，啥物人讲听，伊拢讲袂落，伊听袂落啊，伊就是要捡你对我讲毋对，伊来讲。当然啦，当伊捡啥物毋对来讲的时阵，实际上就是伊足侪所在还袂拍开，伊还袂入去，就是讲伊就咩咩角角。你人头壳底也伤侪咩咩角角，我讲伫生活中、伫生命中，这道路吼，就拄一条头啊。这石头是你家己生，因为咩咩角角这物件以后就是现实内底就变做石头，变做你个重你的障碍。你行袂开，
啊，当然啦，咱来讲惊啥物代志，咱无听到的时阵，咱要接受的时阵，这物件是创啥呢？就是讲咱咧观想。哦，好佳在，这听我听落，这力量就是学好咱我大咱业障，咱的石头，心内石头，讲啊，袂走，讲啊，等边啊，你的路就愈来愈行，愈来愈顺。所以当咱家己面对任何代志，物件咧听这经的时阵，咱面对任何代志的时阵，每一个时间，咱是真正有经验，真正有经验，真正有经验。惊有失觉差啥物？惊了，咱抱着这心态，咱这迷这心态，迷就是一种心态。这心态是啥呢？敬畏的心态。迷就是一个敬畏的心态。迷，我道你因为圆满，所以你尊敬你欢喜。迷因为嘛，说你爱弥补，所以你会畏，所以是敬畏。啊，就是讲，有就是你家己用迄惊的心态是，你搁。较进前，咱讲这巴拉是啥物事？你家己听看，完全都无共，完全都无共。来啊，咱拜托大家，提出你的敬畏心，提出你敬畏心，物件恭敬心，物件欢喜心呀，搁加一个惊，宠辱若惊的心。惊到这个声音拍落，哎呦，我的心坎仔有听着，哎呦，我的心脏毋知有听着。哎呦，我的丹田才有听着。甲你进前讲拍的时阵，我看我这巴音量传到对，完全无共哦，完全无共哦。迄无共到啥物程度？迄个你吼正开你地觉之门。所以地觉之门就是讲你身躯底有对啊砍掉的、挡掉的，伊种来拍。来哦。准备好哦，来手豆豆仔夹伫你耳孔边。当你夹起来时阵，共款哦，你爱想你是一阵沙啊，即阵沙你是一阵沙。啊，太阳呼吸我爱顾好，一呼一吸15秒，共款哦。咱讲吼。即摆是地藏王，即摆是地藏王，要赐予你一个巴拉音，所以你这个法相是地藏王的哦。上好，地藏王是你的头前，要赐巴拉音互你。一个时阵，咱提出咱敬畏之心，欢喜、恭敬心中提出来，然后上重要，咱行咱身躯，啥物所在无听着？每一个所在总爱听清楚哦，先来甲你讲者，我即阵所每一粒总要听到这个声音，先想好哦。我即阵所每一个声音总是爱，每一个粒总爱听到这巴拉音哦，难得哦，真难得哦。当准备好的时阵，咱数咱豆豆头。咱搁一摆数，好来，家己豆豆巴音一下哦。这巴音，你今日带一身躯是无听着。哎，紧了，今日是有啥物所在无听着？利用一摆搁一摆，互你家己，毋茫你全身躯拢有听着。
来咱分析个部位，豆豆爱听。咱今仔日头壳无听着来拍即个，今日头壳无听着，发紧的听者，你头壳拢听。今咱家己头壳拢无听。来，咱准备，今仔日红本也无听着，哎哟，今仔日红本也无听着，拍者，红本总听。咱红本也拢听着，搁拍一届，咱红本也拢听着。来哦，咱的胸坎仔拢听着，拍者咱胸坎仔。保持咱的敬畏之心。来哦，咱惊咱胃、咱的脾、咱的心、咱的肝无听着，咱的胃脾、咱的心肝，咱惊无听着，紧个敲，把咱的胃脾、咱的心肝拢听着。咱惊无听着，所以咱搁一摆互搁听较清楚。咱心、咱肝、咱的脾。咱每个总听，来个拍出来了以后，这个伊是15秒。一摆哦，咱的胃、咱的脾、咱的心、咱的肝，咱惊伊无听，搁一摆。来哦，咱的腹内，咱的大肠，咱的小肠，咱的腰子，惊伊无听，来拍一下会听，咱的大肠，咱的小肠，咱的腰子，拢出来听，惊伊无听，咱惊伊无听就来搁一摆。对加几代拢会使哦。就是说每一个所在拢爱学起来。来哦，咱骹床头拢听着，咱袂骨盆拢听着，咱惊伊无听着，咱拍学听着，惊伊无听着，咱对加几届拢无要紧。这个敬畏之心去拍。过来，咱的骹头，咱的骹。会总听，咱惊伊无听，惊听，伊毋知有听着，咱来拍；伊毋知有听着，咱惊伊无听，惊伊拍出。
看你家己倒位要互家徛几台，惊夜段徛无清楚，你总家己试。心肝面皮因上辛苦，你要拍几台。慢专身躯讲互听清楚，惊专身躯讲无听，咱惊讲啊转唔着清楚，咱摕出来强调，咱的敬畏，咱专身躯拢听者。迄心，迄敬畏之心，真正敬，真正有的是拢完全摕出来，你会想不出来，因为你会愈来愈清楚，你会愈来愈清楚。当然啦，你哪怕是有人看你遐手机过个，你的相信愈来愈强。看者，这老师的上甲大齐上都真像，迄真相出来，大餐的真相也出来，啊无真相也出来。啊，毕竟也是讲咱看一个真相，你的真相。当然，咱敬畏之心到底会上。我出面隔壁的时阵，就是检讨咱家己，咱敬畏之心，来有干。当你确确实实惊讲迄一刻来输。咱旧年咧生活传说的时阵，咱讲着一句话啊，咱爱毋惊人欢喜，爱惊人受。如果吼，咱会想讲，我着毋惊你啊，无好当来战啊，我着毋是毋惊啦。要安怎无要紧啊，我着无咧惊你这啊，我讲你关系，系嘛？安人冤家，不关系的啦。反正你就是想讲，我着毋惊，无是安那。但是你若如果惊讲，我惊含人冤家，你着袂含人冤家。你若毋惊含人冤家，我讲，足侪人自细汉就讲，我着啥物，我着毋惊，伊是要安怎？哦，因为即世人的冤家，机会足大，比较较大足侪。啊，你若惊，啊无。同款真好代志，你若惊伊闹交伊，你着认真把真心。你若认真把真心，你所吸收的就足侪，迄就是讲真正迄惊。你要宠辱若惊，你要爱，那天公要赐予你，你是一个恩宠，还是人要来侮辱、宠辱之间，都是因为迄惊。你对着互人众人来疼惜，因为你含蓄，你惊做毋对代志，你受着侮辱，你受着人来看无，你就是毋惊。
认为你家己作假，爱找死。所以咱来以后讲对大项是讲惊惊，迄上的心就出，上游心声就出来，这敬畏之心就出来。你惊敬畏鬼神，做起以后所有敬的鬼神来扶持你、来护你、来笑你，而且所有的人嘛敬畏。咱毋是讲用啥物来讲，哦，要赚足济钱来征服人，还是讲咱要学偌济物件来征服人？咱有啥物实力来征服？这种无法度征服。甲只好一项，有法度互人恩宠于你，甲一项，你的心，好实的心、坚强的心，你真正就征服家己，嘛用征服所有边仔的机缘，互每一个机缘，不管人事、地物事，总恩宠于你。迄心上走出来，迄着为敬畏之心开始，迄着三密这密的真实意，感谢大家，世界咱上好。我想问一下，就是说，所谓他讲迄种惊惊哦，有咱们来是心惊啊，迄个惊症，迄个惊吼，你甲神经质讲，迄无关系，讲神经质甲这个有啥物？迄差真济。迄敬畏心甲迄惧怕是个畏跟惧怕是不一样。迄怕迄是一种恐慌，不恐迄恐，恐怖迄恐怖迄恐迄恐。啊惊毋是，惊是讲，因为你看，惊上面是一个敬，是从敬为开始，所以敬畏迄敬畏。啊，迄畏的时阵，就是因为讲，咱人对阵着代志的时阵，迄畏是讲怕失去神，咱啥物物件。而不是说我怕表现不好，一个是对外，一个是对内无共。啊，这胃是讲我家己哩晓，咱讲迄个田哦，咱迄福田的田哦，福田的田毋知有啥物件缀着，咱无缀着。啊，怕的时阵就讲，咱人迄败哦，迄心迄败，迄被咱一直想要展现出来。哦，我们等所以两个是差很多的，哦，所以咱讲的为人遐济啊。有人讲吼，迄个上台咧演讲，参分两种，一种是讲惊讲我毋知，等下去哩毋知讲啥。哦，啊，着你去哩一定会紧张。啊，你也另外一种讲，我等下去哩吼，我惊讲吼，人讲的吼，咱要讲的人听无，还是人要听，人来问的，咱无人回答你。你迄个两项就无共啊。你惊外口人哦，带个物件来，互你吼，你无摕到，你就认真去讲。迄是两个是完全不一样，完全是不一样。啊，咱人就是讲，一私底下的时阵，你也看伊要批评人，要批评人，是讲你从自己着手。所以从自己着手，大部分都是迄个怕，啊，所以敬畏是因为对外，外口对你，啊，所以你惊讲失去。迄是差真济。啊，有咱有4分钟吗？无个只等我。那惊袂着，顶着惊，那是哪一个？惊袂着，就是迄个惊，迄个惊。对。对，哦，迄是讲家己啊，家己。迄台语的惊袂着，顶甲咱迄个上台去惊是无共款。惊袂着，就是讲你还袂上台，去你乌袂上，惊内底惊家己，安怎惊外口，安怎两个惊有。惊是对外口，是外口对内，但是还袂上台。啊，你若上台去，你就无讲会惊袂着，你就上台就袂，无可能袂着顶，一定会着顶。无目上尾仔面嘛一个名，对。啊，无着顶就是讲你无上台，所以惊袂着顶的时阵上济，想讲咱家己去你讲人会想咱哪，迄就是一个对外，一个对内惊，啊，这两惊，甲咱敬畏是无共的，咱敬畏是无共，所以畏咱的心，敬畏咱的心，哦，咱任何代志，咱愈来愈保持讲从儒若镜，从儒若镜的感觉。咱迄教我真正是讲虚心实物，所以咱讲虚心甲心虚无共，所以迄惊是虚心的感觉，迄个心虚就是讲咱家己无迄实力，一定在用闹回啦。
你有迄时你等，哦，等总伊我等者吼，即条我听迄演啦吼，即出戏我搬你就爽到，就袂惊着。啊，搁有啥？应该有够不够吧？收场哦，说到咱上好。